近日，俄罗斯官方公布了一段尘封将近60年的影片，而影片的内容是1961年苏联在北极圈新地岛进行了代号“沙皇炸弹”的核武试验。Осталось три секунды, две, одна, ноль.炸弹爆炸瞬间发出前所未见的强光，人眼无法直视，整幅景象像极了世界末日。Следующее свечение, несмотря на сплошную облачность.近日由俄罗斯官方首次公布，1961年10月30号，苏联在北极圈新地岛试爆沙皇炸弹行动，也是人类史上至今最大一次核武试爆。据估计，氢弹威力相当于5700万吨 TNT 炸弹，是广岛原子弹的3300多倍。爆炸的蕈菇云直冲上64公里，扩散范围超过100多公里，可见爆炸威力有多惊人。Ряд новых конструктивных особенностей подтвердило, что Советский Союз。这颗炸弹又被称作库兹卡的妈妈，是俄罗斯谚语中要你好看的意思。制造计划是由苏联前领导人赫鲁雪夫狂热推动而成，他希望能够制造世界上最厉害的武器，让世界在苏联面前颤抖。с использованием самолета-носителя. 这次的试验引起国际重视，在1963年签订了大气层禁止核武试验的条约。这部影片说明了核武的危险，再次提醒世人战争的残酷和那段不堪回首的历史。综合报道。